2018年5月1日，歌手陈羽凡在微博上发布新歌《获得》，并发文说，致敬所有用善爱心情付出的人们，祝福你实现所想，永远幸福 One Love。 但是这首歌的歌词却非常耐人寻味，歌词说，原谅那些不小心为爱犯的错，继续无怨无悔的高歌，多少次对自己说我能承受，一次次的问，一次次的挣扎，让自己解脱，让自己洒脱，凭自己执着，让自己获得。很多网友觉得歌词很扎心，这网友感叹说，羽泉老师用最简单直白的文字向我们讲述和传递着爱是通往所有美好的唯一捷径。稍晚些时候，陈羽凡留言补充说，计划七月发布的新歌，今天劳动节提前出街，愿为了梦想拼搏的人们洒脱自由，不忘初心，愿我们所有人的努力都值得被肯定。此前在2017年4月，白百合曾被媒体拍到泰国和陌生男子约会，动作亲昵，一时间引起轩然大波。白百合陈羽凡随即表示，两人早前已经离婚。此后陈羽凡淡出娱乐圈，这也是风波一年后陈羽凡首度在微博上发表新作品，但网友感觉陈羽凡对这段情仍念念不忘。